37号高血压，看着前请先量血压，这边请。终于换我了，这边。高血压这边请，请。这边请，做我们的营养师进来哦。谢谢。哎，高血压，你的血压很高哎。啊，是多少啊？170，你看。啊，怎么跟我一样高？姐，你的血压非常的不 OK 哦。那我会中风吗？不会啦，不要那么担心。要控制血压的话，就要吃大叔饮食。倒数，选择全谷杂粮。倒数，天天无加无蔬果，低脂牛乳，红肉改成白肉。倒数，吃坚果用好油。倒数，高糖不要吃。倒数，healthy。倒数，无加无蔬果。倒数，happy。叫我胖爷爷呢？哎，等一下，哼，在干什么东西？吃什么炸鸡腿？你还是在讲，你有没有在听？哎，你喜欢买给我阿纳达吃的呢？我的便当在这里。倒数5+5蔬果，血压平缓，好快活啊，好快活。